讲讲帕萨特在使用过程中的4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转向异响，原地打方向异响。我们的轮胎宽度是235啊，只要你的地面有点光滑的话，轮胎和地面摩擦是会产生一个响声。那另外，如果说你是一个比较敏感的人士啊，你方向盘在转动的时候，底下油丝的响声，还有我们转向灯复位的咔的一个响声哈，你都会认为是异响。那如果说你又比较好学，去抖音上搜索一下转向异响、原地打方向异响，然后都会告诉你是我们避震器上方的平面轴承啊，平面轴承就是我们整个车的底盘和车身连接的部分，就是避震器的最上方和车身交接的部分。转向的时候，避震器是随着转的啊，只是上面有一个轴承啊，然后跟我们的车身分离开来。实际上啊，很多情况不是轴承坏了啊，就比如说有一个视频是把我们的整个车轮给吊起来，车轮悬空，那我们的弹簧在没有受力的情况下啊，它会用一个木锤去锤你的轮子，哎呀，我们的弹簧哐哐哐哐响啊，那肯定是你的平面轴承坏了，是吧？这是不对的。这个轴承啊，就在我们这个地方啊，也是避震器和我们车身连接的地方。轴承里面是一些小钢珠，这钢珠在没油的时候就可能会产生一些正常的异响，那在行驶的过程中是没有任何影响的，所以说没必要说，哎，我的转向有点异响，那我就去换平面轴承。那主要是整个拆开以后，如果是不规范的安装，可能会引发其他的一些问题。第二个最近讨论比较多的就是我们的大灯进水啊，特别是暴雨以后，或者说你行车以后洗车，那我们车身表面是受到了冷水啊，然后我们的车身里面的发动机热量会很大，我们的车灯后面会有一个通气孔，我们的车灯不是密封的，那热气会通过通风孔进去哈，我们的车灯表面就会形成一圈雾气哈，基本上是绕着这个圈圈的。车灯有雾气的状态是属于一个正常状态，是没办法索赔的。但是如果说这些雾气里面会有水珠了，很明显的一颗一颗的水珠，那这个车灯是可以索赔的。个人建议是，如果说你的里面有了水珠可以索赔的情况下，如果水珠干了没在里面留下痕迹，没有对这个车灯有任何影响的情况下，是没必要去索赔的，因为索赔的车灯肯定是没有我们原厂生产的时候装的车灯的品质好的。第3个问题就是我们的胎压哈，还是很多人不知道我们的胎压应该打多少。那在我们的主驾驶侧面会有一张贴纸，很多人不会看，我再教大家看一次哈。首先这个是看说明书，这个温度计是代表是冷态，然后坐2个人的情况下，一件小行李是吧？我们的前胎是 2.3， 后胎是 2.3。那坐5个人也就是满载，后面有3件大行李，那基本上前面就 2.5， 后面就 2.9 了。我的车子一般是选择的是 2.3 的胎压哈，会非常舒适一些。那当然每一部帕萨特因为配置不一样，这个表上的数据是不一样的，具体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你自己的进门的这个位置的这张贴纸。第4个问题就是我们贴膜的问题啊，因为涉及到晚上我们如果贴了膜，透光性不好的话，晚上我们会看不清楚后视镜。那有的人就说我要不要从这里把它给缺开，把后视镜缺掉。那如果是缺掉的话，你的车子从外面看是会很丑的啊。我们看一下旁边的奔驰，大家都不会有切的啊，都是整体的，整体性会稍微强一点。有一个规避的办法，就是在你贴膜的前一天，不管你是在 4S 店贴免费的膜，还是在各大品牌店啊去贴那些品牌膜，还是去我的小黄车里面去贴那种固特异的膜，那都可以前一天晚上拿一块膜就贴在这个后视镜这块位置。那我们晚上专门开车出去测试一下，在夜晚的情况下你能不能看清楚后视镜，会不会影响你的驾驶安全。别等第2天你的膜全部贴好了，要不这里缺掉一块很难看，要不把前面的左右驾驶位的膜要重新贴，可能又会费钱费时费力，得不偿失。这4点帕萨特在使用过程中的注意事项你明白了吗？我是明司机，欢迎关注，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一起聊聊帕萨特。